位于红磡的海逸豪园由长实及中电合作发展，楼龄13年，规模相当之大，有超过4700个单位，间隔种类亦都多，由400几至到近2000尺的单位都有。今日同大家介绍的呢一个单位位于第四期第18座，建筑面积2010尺，是由一个大约800尺同埋一个1200尺的单位打通而成，实用率80%，实用面积1600尺。呢、这个单位个面积就2010尺啦，咁就做到五房商套嘅单位啦。佢好似同居嚟讲 ，around 2000尺左右嘅单位咧，除咗海逸豪苑，仲有海明轩啊。咁譬如好似海明轩最，因为佢系唔可以做相连嘅，所以变相佢个房咧规限咗喺四房商套。另一个卖点系客厅有全落地玻璃。虽然单位位于的18座本身临海，不过这个单位是向西北的，所以望不到海景，只是望内园和屋苑其他大厦。全屋有5间房，其中2间是套房，另外有一个工人房，最大的是主人套房，连衣帽间有成280尺。由细单位原本2间房打通而成，业主在2001年用了796万买入这2个单位打通。由于屋主的仔女已经搬走了，屋主两夫妇住不需要这么大间屋，所以决定放盘，连全屋家电放售，叫价2200万，尺价近11000元，以同类的大单位来讲属于市价。屋苑最近一宗相连单位的成交是在23座一个高层1880尺的单位，由于有少量的海景，所以价钱亦都会高啲，卖2280万，尺价12000元。连埋今次介绍的单位，屋苑目前有3个同类放盘，叫价以呢一个最平。代理话在附近一带来讲，咁大的单位呢一个算是最划算。其实如果海豪苑类似类型单位，叫价约2200万嚟到2600万度，咁尺价平均喺11000度。大概同类型嘅size 嘅海明轩咧，佢一个2000尺嘅单位咧，讲紧系约叫价15000去到20000度咯。所有嘅房间都铺上咗有木地板。始终用了好几年，室内的装修开始老化。单位并不连车位出售，代理话屋苑的车位平均二手价每个要150万，至于租的话，月租大约是4000元一个。屋苑有一个大型综合会所，提供给5期各业主共用，设备包括室内外泳池、网球场和篮球场等，管理费每尺过6。日常生活购物可以去楼下的商场渔人码头，或者行翻过去黄埔花园那边。长实大卫名城分3期发展，合共提供4268个单位，其中第二期盛汇有超过1300个单位，个几月之前入伙。这个1000尺左右的单位，楼底高9尺1寸，客饭厅阔10尺4寸，深17尺10寸。业主一手927万买入，收楼之后找发展商执漏过一次，不过仍然有不少瑕疵。墙身手工麻麻，留有污渍，灰水不够平滑，部分地方更加出现裂痕。建议趁天气比较干燥，油漆容易干和收水，找发展商再油过。客厅连接露台，不过这道趟门很难开山。我们试一下开，
感觉到好多震啦，有好多噪音喺度啊。何国业话可能同装嵌得唔好有关，有啲滑轮，咁我哋咧就要睇下下边会唔会积咗好多垃圾啦。滑輪本身會唔會有啲磨損咗啦？嚇，啲位置校得唔正啦？咁同埋側邊咧，會唔會佢啲位呢度有條膠邊啊？原來呢個膠邊位咧就逼住嗰道門咧，等佢盡量唔會容易係透風同埋滲水。咁可能呢個位置咧就校得比較貼。露台通過水平波測試，地台夠斜，唔會積水。不過部分地磚有明顯嘅崩花。另外，露台旁邊有一道鋁板，要嚟遮擋外牆嘅喉管。同地面的碰口位过阔，只是用支胶遮住之间的虚位，支胶最少一寸阔，感觉不够仔细。支胶呢个位置太粗咧，亦都系好快容易咧就下堕嘅，因为啲胶咧始终会容易老化咧，嗰个黏贴嚟都去变化啦，嗰个弹性嘅都变化咧，就会容易下堕咧，造成一个好容易嘅缺口啊，同埋一个弱点咧就造成渗水。为咗方便安装露台嘅趟门，预留过多虚位。呢啲地方容易藏垃圾同埋积水，滋生蚊虫，建议用淤泥填补，再铺瓦仔。露台旁边嘅玻璃窗面积大，由室内望出去嘅视野更加阔。不过开关嗰阵企咗上膊嘅话就唔系咁安全。好在发展商加设安全扣，限制窗口开关嘅幅度，算系有心思嘅设计。拱开佢，咁啊开到噶啦。咁其实可以开到好大。饭厅呢一边有大幅的玻璃窗，减轻墙身的压迫感。不过只有顶部两个气窗是开得的。厨房位于入门口的右手边，何巨业认为主食炉旁边的工作台面不够实用。转了角呢个位置咧，其实就不够空间俾我哋做常啲譬如你要摆啲嘅碟啊，或者系材料啊、煮餸啊，甚至乎系清洁嘅用品啦，呢个都比较逼极咗嘅。咁其实咧就呢个位置咧，如果可以再稍微移少少过嚟呢边咧，等呢个空间大翻啲，或者呢个厨房咧呢个宽度咧稍微长翻半尺至一尺咧，其实个感觉都差好远噶啦。我而家企喺地下。呢只窗可以令空气流通，同埋室内更加光猛。不过开关都不是咁方便，因为会被工作台顶住。有个架喺度咧，我哋可能要闩窗开窗咧就小心撞到啦，可能要真系等紧凳先得啦。咁但系更加要小心。浴室嘅假天花是收纳喉管的地方，何巨业建议业主收楼嗰阵揭开嚟检查一下有冇渗水的情况。咁即使入咗火，都最好定期作检查。呢個石屎樓板咧就係、上面都係廁所嚟噶啦。如果長期嚟講上面有滲水咧，呢度就一定會有好多痕跡出現嘅。咁有時候你見到呢個樓板咧，似乎有修補過嘅痕跡。假天花入面嘅清潔狀況都同樣重要，呢度都算企理。倒石屎嗰陣咧，我哋好多時用木板啊，係做一個所謂嘅石屎模板。咁最好咧就係一定要所有啲。木碎咧清潔曬，如果唔係第時留喺度咧，就有機會嘔啲蟲啊，同埋啲白蟻嘅。浴室連接工作平台，不過呢道門嘅門撐唔係咁堅固，因為可能會吹喐佢會變形嘅。大風嘅日子或者出街，最好都係閂翻去。門框嘅設計亦都唔夠細心，門柄位已經令到門膠變形，減低防水功能。不过屋苑大部分单位的厕所都有窗，值得一赞。全屋有三间房，主人房八尺二寸乘十一尺十寸，有大幅的曲尺型玻璃，可以引入大量自然光。另外两间细房面积都一样，六尺八寸乘六尺八寸。